换线的话，就比方说，我这边已经绕了大概70圈了，对，就是主要颜色。然后我把它剪掉之后，然后我就直接拿其他的颜色，直接再继续缠上去就可以了。这没有特别的那个。不要管它是不是？对。然后就是我们如果想要做出来球会有不一样位置的分布的话，你也可以换位置绕。比方说，我中间绕了以后，然后我剩下我再留几圈是在外面的地方绕。